车站人来人往，旅客靠着墙等车，但月台上几乎没办法并排走，只能一个一个慢慢往前。当然，这个纵深坐宽一点，然后会比较安全感。这里是桃园中坜火车站，因应铁路地下化，日前进行整修，以临时站月台作业，但就有民众反映月台超级窄，是有点窄，有时候人蛮多的，然后就会比较危险。能忍就忍啊，一阵子吧，过一阵子就好了。自己注意安全啊。临时站最窄的宽度是2.05公尺，虽然有超过法定2公尺以上，但尖峰时刻人一多，还是会走到警示的黄网线上。而且根据台铁统计数据，2023年全国车站旅客量，中坜车站排名第三，仅次于台北跟桃园车站，平均每天都有大约4万人次进出。当时设计的时候，我们都是尽量以台铁既有路权为主哈。那来避免会有征收或征用到民地，然后减少这些民怨嘛。台铁回应，因为腹地大小，目前设计已经是最宽最佳化的使用，也会派驻保全人员引导，并加强宣导旅客安全。然而，鸣起音乐的车站还有这里，民众想要进出车站，得要先爬上爬下。所以你们觉得会有电梯会比较好？对，你看我这么喘。但那个不良于行的人也可以过来走一走。这是新北猴童车站，是知名的旅游赏猫景点，但长年以来没有电梯，对行动不便的旅客不太友善。就有民众质疑，猫村天桥都正在整修了，但电梯却迟迟没有进展。因为我们电梯也门要在这一边，然后在那边等他们修好，我们才能拆掉之后，我们才能装。不过了解后，台铁表示，其实无障碍工程在今年6月已经开始施工，但因为部分区域会跟猫桥整修的地方重叠，而猴童当地潮湿多雨，桥的结构毁损严重，因此时间会被拉长，要等到完工后才能继续进行无障碍施工。TVBS 新闻，请刘新奎兰亭、桃园新北蔡茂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